9月7日，昆凌一身甜美打扮为某服装品牌站台，不过全身紧包让大家略感失望。昆凌每每出席活动，话题总离不开绯闻男友周杰伦。最近周杰伦一连三天在小巨蛋开唱，昨天首场结束后，有媒体表示周董表现欠佳，因为工作无法到现场支持，却依然在电视上坚持看完演唱会的昆凌力挺男友。不过周董最近瘦了不少，不知道昆凌有没有关心一下了。我觉得因为我看电视后，因为我觉得他表现非常好，然后唱歌也非常好听，然后就是很多惊喜片段我都觉得带给很多人惊喜，所以我觉得很厉害。那因为他最近身体状况好像听说比较不好，暴瘦，那你觉得有特别想要注意他吗？还是我们要多陪陪他？我们都在那个刚好这几天都在彩排一些公关的活动了。这个话题转移的似乎有点生硬，回去得好好向周董请教一下哦。两人自交往以来感情一直很稳定，日前外传周董又带昆凌共赴夏威夷庆祝生日，似乎是在与之蜜月。不知道已经满20岁的昆凌是否也想早日成为人妻了？没有了，因为目前工作还蛮顺利的，所以我想说就维持现状，然后工作好好努力的。虽然有个好伴侣，自己的事业也不放松，难怪能轻松搞定天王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